就你这个人粗俗。哟，你媳妇儿你高级。挺会用词儿，是跟那男的学的吧？你甭跟谁学的呢，我爱跟谁学跟谁学，你管得着吗你？不可救药。你才不可救药呢！我跟你说话，你给我出来！啊，你现在开上车了，你是大老板了啊？你以前不住这儿啊？以前你不是个小混混啊你？怎么还说这些？小市民？呵，你大市民啊？你忘了你小时候什么样子了？逃学打架，你惹祸的时候谁替你挨老爸的棍子啊？啊？老是这些陈年老账，无聊透顶。你有聊？你要不是忘性那么大，我才不说这些呢。你没钱的时候我嫌弃过你吗？刚跑建材的时候我不也是苦巴苦也跟你一块干啊？你现在混得人模狗样了，你嫌我粗俗。上车。这已经很夸张了，你懂什么呀？现在干什么不都讲究包装吗？要不是为了我儿子，我才不找呢。哎，我跟你说啊，我老公说了，对方呢是一个大学老师，除了年纪大一点，一表人才。人家呢就是想找一个踏踏实实过日子，能帮他照顾老父老母，帮他打理好家务，他好把精力放在学问上。这倒没什么问题，哎，但是你跟他说了吧，我可是要带着我儿子的啊。说了一点儿，他见了面你自己跟他说呗。我觉得这事不靠谱，你想人家是大学老师，我就一个工人，这太不般配了。反正啊，对方挺迫切。你是刘小站吧？啊，我。啊，我是。你是刚来还是早来了？我差不多吧。我可早来了啊！哎呀，我都等了半天了，我一直陪他们踢球来着。听说你以前是运动员啊？对，我现在开体育器材用品店的。我儿子也挺喜欢踢足球的。哦，是吗？喜欢跟有天赋可是两回事儿啊！我没说他有天赋，我就是。你儿子多大了？十二，小学六年级。哎呦，那可是挺淘气的年纪啊！你是不是特别不喜欢孩子啊？没有啊，我现在正准备改变呢，所以那个我听了那个介绍人的，我才来见你不是？啊，什么意思啊？不，我想有点事儿问问你啊。那你问吧，但你能不能别在我面前晃的我眼睛直晕。啊，没事啊。我刚要说什么呀？瞧你这记性，你说你有事儿要问我，我说你问吧。哦，对。我说如果咱俩要真成了，你儿子是不是要跟我们过啊？那当然了，这是我再找一个必须的前提条件。那我不明白为什么。因为我是他妈。哎，听说你前夫是个小老板啊，你儿子完全可以跟他们一起过啊。你有什么想法你就直说。我的确不喜欢小孩，我跟你说吧，我跟我前妻分手就是因为这个原因。不过我现在确实我试着在改变，对吧？打住，我给你一个建议哈，你最好去找别人试，我就免了。
那我还想问你呢。还问什么呀？你说你结婚是为你自个儿还是为了别人呢？别人是谁啊？你儿子啊。那我告诉你，我既为了我，也为了我儿子。我要为我们俩找一个有爱心、有责任心的男人，但绝不是你这样的。不好意思啊，我想问一下，你这眼睛到底有多不好啊？非常不好。非常到什么程度？非常非常的不好。你错了。我错了？我错哪儿了？你错就错在，你是认为我来是跟你谈对象的，其实我不是。什么？我听介绍人说你是他嫂子的朋友，善良朴实，对别人能掏心窝子，可到头来还是受了伤害。他认为我也非常好，非常善良，还能关心别人，他就想把咱们俩给撮合在一块儿。其实我觉得这根本是不可能的，但是我还是来了。我在居委会工作，平常愿意和别人聊天，我觉得我能够帮别人解脱一些事情，我是非常高兴的。我们街道上有两个离了婚的大姐，其中有一个她总想不开，后来得了抑郁症，白天在屋里走来走去，狂躁不安，还把窗帘拉上，晚上睡觉要看电视，睡着了电视也要开着。他还吃了很多的药，多美康啊，百优解呀。那个，大哥，那个，我谢谢你来开导我，但我觉得我没你想象那么惨，那么可怜。我这人吧，绝对得不了抑郁症。哎，要不然你带我去见见你们那离了婚那大姐，我劝劝她，啊，让她看看这满世界离了婚的女人多的是，那日子不还得照常往下过？对，对，对吧？对。